大家好，我是杰夫。纸飞机，我相信各位小时候一定都会有玩过，然后还会比赛看谁的纸飞机飞得比较远。那为什么没有比赛看谁折的纸飞机最大呢？于是今天我想要做出全台湾最大的纸飞机，然后它还可以飞超远。我要把它像标枪一样投出去，虽然这听起来不太可能，但我就是想试试看。我的设想是用一根一根这样子的纸长条，然后把整个飞机的结构搭建出来，然后再用纸张一个一个披上去，这样子飞机可能就完工了吧？因为我也不知道去哪里买最大的纸。世界上最大的纸飞机到底有多大？这样卷起来好像有点丑可是我记得我之前看尊他做的是2公尺，所以我还要再高一点点。没有，我要高很多他现在跟我的身高几乎差不多，到我的眼睛啊，镜头看不到，谢。我终于把这些东西都折好了，等下就可以把它全部拼在这根啪啪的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的骨架。这样就坚硬了很多，至少它现在是挺的，除了后面这一端是歪的。然后我中途有做这个，想要它们这2块，然后像这样子粘起来，然后这里做一个斜机头，这样设想应该是对的。好，我们继续。我后来一直在想，我飞机真的要做这么大吗？我想把这块折起来。我不知道后面可以做什么，所以我之后会把它折起来。我把它全部披上蒙皮之后，它超级丑。各位观众，我差不多都把它用好了，然后它现在从原本的2公尺，我把它缩短成跟我差不多高，但比我矮一点点的应该是163吧。好，剩下就是机翼的部分，而且它其实有点，我觉得它很不稳定，我觉得它可能会炸掉了。我们的飞机已经拿到了我们家顶楼来试飞，我想先试试看这个我花30秒做出来的纸飞机可以飞多远。奇怪，这种飞机不是应该很会飞吗？有会飞。赞。